音效更新海底宫殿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小韩寒呀。咱就是说，期待已久的海底宫殿更新了，也是一整个激动。接下来让我们看看更新了什么吧。特蕾莎、亚西，还有89号头发和90号头发，和一些装饰品，还有非常漂亮的蝴蝶翅膀。男主也更新了美人鱼服装，泽诺亚，这件衣服看起来有点像情侣服装。55号头发。也有一样漂亮的蝴蝶翅膀，下面是背包。还更新了一个新的地点——海底宫殿，接下来带你们参观一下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